流星见过君主。这就是副宗主刘兰，金行宗的第2高手。流星先生未免自傲了些，见到君主还不拜见。刘兰，流星长久在星际间苦修，繁文缛节的事不必在意。流星，得知你来圣山，我很高兴。君主，我此番前来有一事相求，希望君主能让我进迷神殿。流星，我暗星界3大君主早有定规，迷神殿入口10万年才开启一次。那距离下次还有多久？3万年。我想请君主提前开启一次，不知君主能否出手相助？你若同意成为供奉，我就帮你。我愿接受供奉一职。谢君主。至于迷神殿之事，尚需黑焰君与白玄君同意。黑焰君、白玄君，我自会邀请2人。只是黑焰宗、白玄宗与我金行宗一直在竞争，他们答不答应，我却并无把握。文峰，你先带流星去传承殿看看。作为供奉，总要多多了解我金行宗才是。是。不知黑焰君与白玄君2人是否愿意帮我？不用过于担心，到时君主自会替你说清。这些事，这是暗星界人彼此战争的场景。那个时候，暗星界混乱无比，彼此争斗。后来出现了3件传承之宝，才变成如今这般。那传承殿是为了记录这些画面才存在的？自然不是。传承殿内还有一个更大的秘密，是关于传承之宝的。这幅星图好似整个仙魔妖界都属于暗星界一般，这是为何？无数年下来，我暗星界弟子大多都忘记了，这仙魔妖界原本是暗星界。什么？我暗星界人才是整个宇宙空间的原住居民。至于什么仙界、魔界、妖族，都是从下界飞升上来的。他们飞升的太多，逐渐超过我们暗星界之人。所以，仙魔妖界这个名字，也是后人所起。从下界飞升到高一个层次的世界，这是宇宙天道法则，是根本没法改变的事情。所以，当时我们暗星界的3大君主，便决定退居一地。飞升是宇宙天道。黑焰君与白玄君已答应前来，实属难得。有劳君主了。黑焰君为人爽朗，说话不喜欢绕弯，你直说便是。我知道了。那白玄君呢？行远，行远，你们金行宗这个供奉可了不得，连我都无法探测出他灵魂的境界。不单单是你，我也探测不出。流星，这2位就是黑焰君、白玄君。流星见过2位君主。风动心不动，实力的确不凡，倒是有狂傲的资本。君主过奖了。听说这次行远请我们来，是要为你制作令牌。你凭什么？2位君主，可否随我一步偏听？何必鬼鬼祟祟？有话直说。破规矩，起码要有理由。不瞒2位君主，我已经达到17星地级，此番前去迷神殿是有不得已的原因。不知道2位能不能看在他的面上？
帮我一次。逆阳，这燕玄之剑，你是从何得来的？是逆阳先帝赠予我的，只可惜他人已不在了。逆阳先帝曾有遗言，两位君主与他交情莫逆，希望能看在燕玄之戒的份上，帮我一次。咱们3个都是难寻对手的修为，今天痛痛快快打一场。要是我输了，神剑破天，让你们拿走；要是我赢了，你们也得送我一件宝贝，怎么样？一言为定，出手吧！于是我们便将这枚燕玄之戒赠送给他。逆阳死前曾经传讯给我们，说他必死无疑。只是无论我们怎么问他，他都不告诉我们到底发生了什么。这一切都要从迷神殿说起。神器。疼啊！两位君主，逆阳先帝不希望将他的死因传播出去。两位都是他的至交好友，潇洒一生，却死得窝囊，造化。此前也是听刘兰说起你为人不端，所以我们才有了戒备之心。现在既知你与逆阳的关系，炼制通行令牌这种小事，我们当然可以答应。看来，那刘兰是把你当作争夺金行军的对手了。多谢二位君主。金行军谁当，对我们没有任何影响，对暗星界也没有什么影响。你也不用谢我，要谢就谢逆阳吧。可惜，逆阳死了。这可是我头一回炼制通行令牌，模样便由我定了。蕴含的气息，与我在迷神殿入口感受到的一模一样。这应该是三位君主传承之宝的力量了。多谢三位君主，
刘星，这令牌蕴含的能量只够发射3、4次，不要随意使用，要不然能量耗空就无法穿过封印了。刘兰自然是怕你来争夺金行军之位。陛下斗神节之日即将来临，恰好这个时候冒出你这么个高手，不但成了供奉，还得到3大君主之助，准备进迷神殿。他当然是戒备万分。用这等手段，不过就是卑鄙宵小之徒罢了。今日多谢了，我且告辞。拜见刘星大人，大人又要破这封印。这次我有通行令牌。哦，恭喜刘星大人。这么浓的雾，什么都看不到。竟然无法探查，幸好我有迷神脱圈。这里面的空间，竟与外面看来大不相同。这么多门，啊，还有宠物房。乌兰，我此刻正在迷神殿，发现了一些奇怪的房间。奇怪，好像是宠物的居所。听上去像是迷神殿主人饲养宠物的房间。里面有不少从各地抓来的奇异宠物，我和野渠也曾被关在这里。所谓的宠物，难道是指各界妖兽？当初宁阳先帝放了我和野渠，但他无法释放更多妖兽。如果你有办法，希望你能够让这些妖兽恢复自由。好。我已将妖兽收入香兰戒中，等离开此处后，再放他们自由。这迷神殿主人未免也太会享受了，这些房间不是养着宠物，就是侍弄奇珍异草，还有无数精美雕刻。这么大的前殿，竟然只是他陈列珍藏的地方。不对，空间在这里折叠了。原来这里还有一个隐藏空间。入我洞府，也算有缘。这迷神殿之内，我所遗留的东西，你能够得多少就得多少吧。不怕你取得多，只怕你没有能力弄走。车喉流刺，这位前辈的意思是我拿不走这些东西。哎。
没进江南界，去哪儿了？这位前辈真是会寻人开心，面前皆是宝物，看得见，却摸不着。原来玄机在此。你好，我叫车侯元。原本以为在仙魔妖界不会有人能够打开我留下的禁制，没想到竟然被你发现了，说明你的灵魂境界倒是不错，已能堪比神人。前辈难道不会认为我就是来到仙魔妖界的神人吗？我的迷神殿对于神界之人是有禁制效果的。就是神王想要进来，也要花费大力气，而且强行闯入的话，迷神殿也会自行毁灭。神王，如今你便是唯一有机会获得我迷神殿重宝之人。当然，能不能拿走，还要看你的机缘和能力。你可对神界有所了解？晚辈并不清楚。神界乃所有宇宙空间的顶峰，空间内蕴含着神灵之气。刚飞升的神人会被神灵之气压迫的只能勉强走路。神界高手，简单来说可分为2大阶段，一个是神人阶段，一个是天神阶段。每个阶段又分为上、中、下3个等级。神人灵魂为灵魂金丹境界，而天神灵魂为灵魂化阴境界。同时，神人使用的力量只是神之力，而天神使用的力量却变成了天神之力。天神最强大的便是对空间的掌控能力。原来神界的高手是这么分的，不知前辈是何境界？我方才所说的神人、天神只是主要层次，我自己便是上部天神境界。那前辈岂不是神界最强境界了？非也非也，上部天神之上，还有完全掌握了空间法则的神王。神王在神界几乎是无敌的存在。几乎？难道还有更强的？神王一旦完全掌控了时间和空间2大法则，便是天尊了。传说中，天尊既可以开天辟地，也可以毁天灭地。即使灵魂被灭，只要真灵还在，天尊依旧可以死而复生。这就是天尊的能力，绝对无敌。神界如此等级森严，岂不是只能按部就班升级？不然，要知道，实力虽然重要，一把好的武器也不可小视。只要你有好的武器，在神界一样可以越级杀人。而我，就是专门帮人炼制武器宝物的炼器匠师。此枪乃我亲手炼制，虽然只是上品天神器，但也无人敢小觑。是灵，没有元婴之人，倒是世间少有。碎体。多谢前辈手下留情，不过前辈怎知我没有原因？此枪还有碎体噬灵2大功效，就算躲过直接攻击，也会让对方遭受噬灵之苦。
而你却能不受其扰，足见你与这枪有些缘分。不像那些神王，也不问缘法如何，只知一味相求。神王也会有求于前辈？那是自然。主人，外面已经守着6位神王了，您仍是不见吗？由他们候着吧。炼气之道，何谓尽头？何谓王者？以天神境界炼制出鸿蒙后天灵宝，放眼整个神界，也只有主人一人能够做到。可那也只是鸿蒙灵宝而已。难道这炉中是？是，就是天尊灵宝。可惜还是失败了。前来求我的那些神王，纵然已经站上神界巅峰了，却无人敢求一件天尊灵宝。只因他们知道那是天尊才能使用的武器，无人可以炼制出来。但我不信我做不到。阿福，我要出发去寻找一些东西了。我有预感，这次一定会成功。那么，这里便交给你了。阿福领命。天尊灵宝，小贝，你我既是有缘之人，我自然不会让你空手离开。但你能从迷神殿带走什么，还要看机缘。何谓机缘？前辈，前辈！可惜几棵树又拦得住谁？看了这么久，竟毫无变化。哦，看似毫无变化，其实就是千变万化。不对，就算骗过我的眼睛，我也可以确认，此处就是这法阵的边界。坚持不住了。这下，看你怎么变！破阵！这虽是我最简单的阵法，但你既能不为幻象所迷，找到阵书所在，又能破了这阵书，也算是有些天赋。方才那根长枪就在花坛旁，你只需要在长枪枪杆上写一个“圆”字，便可破了那长枪表面上的禁制。这便是我送你的礼物。前辈。上品天神戟，也不知道我能否炼化。你可以，年轻人，你叫什么？晚辈秦羽，敢问前辈是？我乃迷神殿的管家，主人叫我阿福。见过福伯。
你既已通过阵法试炼，自然有资格炼化此枪。虽然只是区上品天神器，但却被我赋予了碎体、噬灵2大鸿蒙灵宝才有的辅助效果，定然可以将攻击力提升10倍。当今神界就炼器一道，无人能在主人之上了。不知主人将如何命名此枪？残血。残血，好名字。福伯，刚才您为何断定我能够炼化此神枪？看灵魂境界，仙人境界便可炼化神器，神人境界能炼化天神器。福伯，有没有神人也无法炼化的宝物呢？有，鸿蒙灵宝。那何等实力才能炼化？鸿蒙灵宝有灵性，要炼化它，不单单要看能力，还要看机遇。如有缘，凡人亦可炼化；如无缘，天神也束手无策。当然，灵魂境界越高，炼化鸿蒙灵宝就越容易成功。想必江兰界、流星泪、金色圆珠，这3样东西便是。你既已得到主人的召见，并且通过了阵道的考验，那便算是主人唯一的继承人了。除了残血，主人还遗留了2座宝殿给你。此乃炼火殿，是主人平常炼器的地方，留有主人的炼器心得和炼器工具等。但是要开启炼火殿，有2个要求：一是体内真火达到白色净火的境界。白色净火是什么境界的火焰？黑色神火的下一层境界，起码得是天神高手方可驾驭。车侯元前辈曾告诉我，这迷神殿会将神界之人阻挡在外。那不及神人境界的人，真火怎么会是白色净火呢？主人早就想过这一层了。啊，这就是另一个大殿。这是器物殿，藏有一些珍贵的炼器材料和天神器。最重要的是，还有几件鸿蒙灵宝，而这其中就有9颗紫元火珠。那又是何物啊？紫元火珠乃天地孕育而生的火珠，为鸿蒙先天灵宝，但论珍贵程度，还不如你那杆上品天神器残血神枪。但这9颗紫元火珠被主人炼制了一番之后，就连为一体，威力大增，同时成为了整个迷神殿的核心所在。核心？也就是说，我只要将这9颗紫元火珠炼化，便能进入炼火殿了。成功炼化后，你将成为迷神殿的主人，可以将迷神殿随身携带。但能否进入炼火殿，仍旧要看个人的实力。那除了刚刚所说的白色净火之外，还有一个条件是什么？达到白色净火境界之后，你就可以开启炼火殿大门。但一旦进入，就会遇到3座大阵，你必须一一破除，才可以掌握炼火殿。这3座大阵与车侯元前辈方才所炼大阵相比呢？主人方才只是探查你的天赋，而这3座大阵才是对你能力的真正考验。罢了，炼火殿以后再说，我先来开启这器物殿吧。主人曾说过，要开启器物殿，要靠神识找到这大门的机关。机关就在大门之上。
很好，现在你需要将大门拉上去。不管是肉体力量还是体内能量，都可以。按照主人的设置，灵魂境界起码要到下部天神，也就是灵魂化婴境界，才能识破机关。我原以为你只有灵魂金丹境界，没想到竟已有这等实力，果然天赋异禀。能撼动大门已是不易，只要你的力量提升到现在的3倍，就可以完全拉起了。灵魂化婴，福伯，你有灵魂吗？你说呢？从您现身到现在，我始终察觉不到您的气息，这说明您的实力应该远超于我。但方才您见到我识破机关，却认定我已经达到化婴境界，这就奇怪了。因为我只有金丹境界，您怎会无法查探我的灵魂？那唯一的解释就是，您没有灵魂。你只是灵魂金丹境界，却能识破机关，难道有什么特殊功法不成？既然你不愿说，我也不再追问。不过，你只从我一次判断错误，就能猜到我没有灵魂，倒是心思缜密。我的确没有灵魂。这怎么可能？人最重要的就是灵魂，没有灵魂怎么可能存在呢？你说了，人最重要的是灵魂。那您是？我是被主人炼制出来的傀儡。傀儡？在神界，一些炼器高手会直接炼制出一个身体，然后赋予一些简单智慧，便成为了一个傀儡。只是炼制傀儡极难，很多都是没有感情、没有自我思想的低级傀儡而已。那车侯元前辈是如何赋予您智慧的？我也不太清楚，因为炼制傀儡，即使在神界中，会的人也不多。福伯，您看，这是傀儡吗？是。单看这傀儡，便知炼制之人手艺极高。只用一些普通的材料，竟然会有如此成果。那这傀儡实力如何？试试方知。好，福伯小心了。全身骨架尚算坚韧，估计赶得上下品天神器。不过肌肉只能算一般，但能够炼制出这傀儡的高手，在神界也不多。只是此傀儡毫无智慧可言，炼制之人为何不顺手赋予一些简单的智慧？也许他只想让我多一分生存的保证，别的都需要靠我自己。原来有这番深意。那福伯，您的肉身实力如何？我身为神界第一炼器高手的管家，放眼神界，傀儡中比我强的可没几个。我身体的坚韧程度，绝对赶得上上品天神器。只是那又如何呢？不是生命，无法修炼，也无法感悟空间法则。就算我再强，遇到掌握了空间法则的中部天神，也只能束手就擒。就看到这儿吧，接下来我们去中转殿。这是当年主人为雷部神王炼制鸿蒙灵宝的报酬。
此树生长已于数十亿载，无论是树干还是树枝，坚韧程度都堪比上品神器。论价值，还在上品天神器残血神枪之上。整个神界比红桐树还要珍贵的树种，估计只有传说中的古铁木树了。傅伯，这些柱子是干什么的呢？与屋顶不连，根本起不到支撑作用啊！秦羽，你应该知道，越高层次的宇宙空间就越稳定。主人以上部天神的实力是无法在神界打穿空间壁垒的，可是，在仙魔妖界，他就可以轻易打穿一条空间通道。所以这些柱子就是通往其他宇宙空间的通道。对。那空间通道该如何制造呢？我也参悟不透。空间法则当真如此神奇，竟然可以制造出这样的通道来。主人当时也是为了去往这些空间搜集材料，才如此耗费心神建造的。炼器之人为求材料，竟然可以做到这种份上。恐龙界，流云星上发现有乳晕灵珠；幻魔界，天蓝星上发现有无桥板石；凡人界第3空间，可风星上发现有黑崖泉水。紫玄仙。I like